男人的最爱，差点入选蛇心。拒绝原因很奇特，网友不服，每个人和每个人的品味和口味都不一样，因为我们从小到大接触到的环境，受到的教育都不一样，在成长的过程中，我们在周围的人的耳濡目染的影响下会形成不一样的偏好和爱好。河南有很多的美食，有很多的美食都是极其具有特色的，虽然说不是那么的有名，但是味道很好，很多人喜欢吃。今天说那就是河南人最爱的早餐，极其具有地方特色，被舌尖导演看中三次，但是只在第三季才有幸入选。前两次被拒绝的原因让人哭笑不得。如今地域黑已经成为中国网络文化的一部分了，比起真刀真枪的吵架，大部分人把地区之间互黑行为仅仅当成娱乐的一部分。不过了解过的人应该已经知道了，河南人是非常实在的，但是每个地区都有好人或者坏人之分，只是那些不好的人坏了河南的名声罢了。其实河南的很多人还是比较善良的。今天小编要介绍的这个美味就是北方人最爱的早餐，胡辣汤，各种各样。比较有名的就是北五都胡辣汤，还有逍遥镇胡辣汤。胡辣汤虽然有些许的不同，但是大体都是差不多的，味道差异不是很大。其实河南的胡辣汤非常的有名，很多北方人都喜欢吃，但是它却两次被舌尖拒绝，原因真的亮了，不上镜。那年网友们都在网上各种评论，不服，就因为不上镜就不能上央视吗？这个理由似乎也太牵强了。胡辣汤虽然很好喝，也有很多人爱喝，但是对于舌尖的拍摄来说，这实在是一款不讨喜的美味。从做法到长相都在诉说着三个字，不上镜。但是尽管他长相不够可爱，拍出来不够漂亮，但是北方人依然对他不离不弃的。在喝胡辣汤时配上一些油条、水煎包，这就是一顿非常地道的河南早餐，大家都超级的爱喝。面对舌尖给出的理由实在是太奇特了，很多网友都不买账。作为一个美食节目，不应该这么的局限于外表，应该真真正正的、实实在在的是冲着美味来介绍的。这也怪不得那么多人不买账。北方人吃胡辣汤还有一个习惯，将胡辣汤和豆腐脑放在一起搅拌均匀，中和一下味道，让它不至于那么口味重。话说你们喜欢喝胡辣汤吗？虽然生活并不如我们想象中的那么完美，但是也不能亏待了我们自己。如果担心外面的吃食不是很放心，